下雨天了，这样子骑车很危险啦。下雨天，你有轮胎打滑的经验吗？你有灯光不够亮，但又担心对方来车碰撞我们的经验吗？如果你有这样子的困扰，这边请收藏。记条啦，就是这条，这种晴雨胎，它的排水纹较佳，下雨天排水效果也会较好，有效避免你在雨天的时候打滑。新车都是配备这样子的 LED 白光，下雨天改成这样的黄光，它的透光率会较佳，尤其是在下雨天的时候，不然白光一打到下雨的状况，它很容易散射掉。机车渐渐找黑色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